突然下好大，我们刚上完足球夏令营上午的课，现在几分？现在几点？1点19。我们在买完便当在这里，跟回家的路上。本来想说能不能撑到回家的，结果骑到一半就下大了。这个声音好惊人。这个越来越大了。对啊。我衣服本来不是这个颜色，我衣服本来是黄色，还有裤子本来是深蓝色。我们刚刚掉进水里。我的裤子本来是浅蓝色，还有我的鞋子。不是，我跟你说，我现在而且我光脚抬起来，我就感觉到那个水在我的脚。而且我的手现在都是皱皮的状态，开不了指纹锁，只能用感应的。哦，你先不要踩，身体不要碰到那个坐垫，坐垫会吸水。我们的便当都泡水了，我们到家了。我看看我的鞋子，我的鞋子不能穿了。晒干，晒干。我刚抬起来，我就感觉到里面有很多水。我先放一下这个，然后放一下钥匙。等我一下哦，我开灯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现在的。雨伞丢掉算了。不要讲这种话，雨伞已经开花好几次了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们两个刚掉进水里了，跟大家分享一下掉进水里的两个人。我要看看我自己的鞋子有没有水。等一下。我们看我的袜子全变色了。刚刚突然就是下了超级大雷雨。算了啦。我看一下你的，而且你身上还在滴水。感觉掉裤子了。你尿裤子哦？没有。你是不是偷尿尿？没有。为什么没偷湿？你掉到水里哦？对，我被你掉到水里你被我掉到水，等一下，我的鞋子反过来会滴水耶。没有，可是我刚踩里面全部都是水耶。你刚才里面的全都，你看。对啊，我的也是啊，我整只吸饱饱的。这个要几天才会干？你干嘛乱丢啊？我想看看水会不会掉。等一下哦，我的包包也全湿，全身都全湿，真的非常狼狈。等我一下，我来一个一个来。首先，等一下我要拿一块布，我们这样踩进去，地板就全湿了。妈妈有帮我们准备布在这里。我先把布。我的头还在滴水，还有我的裤子也还在滴水。重点是，你看我的袜子全部吸饱水，然后这边地板全湿。我们在这边把袜子脱掉，然后脚踩干。你袜子脱一脱给我。我的袜子可以拧出水来了。我也是。要拧干嘛？看谁拧的比较多。我们到，然后你在这边踩干，我们再去厕所。我的袜子滴出水了。我的也是啊。我来拧。不要在这里拧，我们到厕所拧。你裤子还在滴水。来，我来布上。不要在布上拧，你两只都脱掉，然后我们来厕所这边。而且我的袜子还破洞。你鞋子也乱丢，等一下妈妈如果回来开门，会夹住你的鞋子，去把鞋子拿过来原本的位置。我们先洗澡再吃饭。现在再吃我也无所谓。对，这边踩一踩就瞬间就舒服很多了。好，然后我们来这边，来厕所。你踩干了吗？踩干了。是我的鞋还没。我们把它一起带过来。好了，可以了。好，你来那边拧一拧。我们来看一下，你不要把袜子水淋在洗手池，你在地板就好了，你在洗澡的地方。你帮我拿来，我来拧给你看。我跟你讲，你身上的衣服也拧得出来。你帮我拿，换我拧。你帮我拿GoPro。我要拧它。好，你轮流，你先拧。水是在这。换我了，我就你哗啦一声。来，换我，你都已经好了吗？你看，准备了。袜子吸饱水了吗？你有拍到吗？没有。没有，算了，没关系了，很快我们来。都是水了，都反了，反了。我看这样看来，两个掉到水里的人，我觉得我们回家之后，怎么突然感觉没有雨声变小嘞？
那我们刚刚那么闯回家，赶快冲回家，是为了什么？好湿。重点是啊，你看我的裤子，我裤子还有2块没湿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不知道。因为我载你啊，你在我的前面，帮我挡住这2块。那你看我屁股后面有没有2块没湿？有吗？没有，全湿了。那你看看我的屁股。有，你的背这边有没有湿？因为你跟我贴在一起，就是刚好我们互挡的地方。好了，去拿衣服，我们来洗澡。我们先洗澡再吃午餐。我的内裤一定也全湿啊。对，先洗澡再吃午餐。我看一下，算什么啊？这样算什么？落汤鸡。然后我们到家，外面雨停了。你看，外面没有雨声了。我看。真的雨停了。还在下，还在下了，没有停。就变小了。变小，但变小了，还是下蛮大的啦。听说有台风，可是不会直接到台湾，是插过边缘，而且北部是从靠南部那边。现在几分？现在快2点，1点40几。我们还没吃午餐，但是这个状态没有办法吃。我们先洗澡。这是我们的便当，便当都是水。这要怎么吃啦？你先去拿衣服。我看一下，有了，有盖子保护。盖子翘起来了。里面没有碰到水，还可以。我们洗完再吃，还温温的。洗完再吃，可以吃，不要紧张。而且我肚子已经死了。你肚子饿了吗？我说我肚子死了。肚子死了？为什么肚子死了？哇，这个好湿哦。发票都湿了，发票全部都湿了。发票。超级英雄这个时候能怎么办？超人用披风盖住你，然后把你送回家。你不用再一直踩着它了啦，你的脚应该已经干了啦。哦，我的妈呀，我的包包全湿，我的包包只有这一边是这个角是干的。因为你那个背着。我背着的部分贴着我身体，我看一下里面的东西了，但我要先挂起来。我好难过。不要难过。我是笨蛋。为什么要说自己是笨蛋？是我说要冲回家的。你是说要在那边吃一吃，我说趁还没下的时候赶快冲回家，然后冲到一半就下了。你看我说对了吧？对啊，你说要坚持要等一下的，是我说要回家。而且现在没4、5点呢，现在才3点44哎。1点了，那才1点了。现在才1点44哎，没有你说的4、5点。对啊。可是我裤子重到，我只要脱一个小腿，它就自动脱下来了。我裤子都粘住，粘在身体上了。养帅人。你刚被深蓝色了。浅蓝色，这样可以直接丢洗衣篮吗？这样可以直接丢洗衣篮吗？可以啊，今天衣服直接就要再洗一次了，太湿了。我头发先挂着在这里。可是他会把其他衣服都弄湿。对啊，我今天就要洗衣服了，太湿了，我今天会洗衣服。我是说，他会把其他衣服弄湿。没关系啊，今天要洗衣服，所以没关系啊，就湿啊。他会把其他的衣服弄湿。对啊，我说没关系啊，因为我今天要洗衣服啊，就一起洗啊。我是说他在洗的时候会把其他衣服弄湿。啊，洗衣服本来衣服就要弄湿啊。可是他会全湿。啊，洗衣服不是整个全部的一起，全部的衣服都全湿？你在讲什么？不是，就是他拿出来还是会全湿啊。啊，就是烘干啊。他烘干还是全湿啊。你到底在讲什么啦？赶快啦，就放进去就好了。你已经语无伦次，在乱讲话了。这你的墨镜。你要帮我锁螺丝，你说过。啊，对，我差点忘了，那我先放在这里。他的墨镜这里眼镜有一个螺丝松了，看得到吗？这一颗红色的支架这边，比较凸起。正常来讲是像这个黑色这边的支架，看一下哈，黑色这边的是完全密合的，然后红色这边是有凸出来，这用手没办法转。那把我就无所谓。
哇，我就觉得无所谓，已经全湿了现。在我脱光，你现在叫我脱光去海边玩，我也无所谓。我看起来裤子有很重。好了，就丢里面了。我今天这个就直接要洗了啦，所以你不用怕，就丢里面。好了，我的手表也好吃哦。你手表是防水的，没关系。桌子一滩水在这里，我先把这边的灯关起来，我们就洗澡了。书包晾干，无所谓啦，无所谓了。超级湿了，这边都是水。我多湿都随便。好了，我们洗澡了，就这样子。把弟弟把我的衣服因为它黏住了。好。